羽毛球是什么毛做的？羽毛球的羽毛主要为天然羽毛和人工羽毛，其中天然羽毛主要选择鹅毛和鸭毛，鹅毛以鹅刀羚和鹅大刀为最佳，而鸭毛则是以豚鸭、刺骨鸭、水鸭为宜。人工羽毛主要是使用尼龙制作而成。羽毛球一项室内室外都可以进行的体育运动。现代羽毛球运动起源于英国，通常有两人或四人运动，轮流相向用带柄球拍把带羽毛的球打过球场中间的球网。羽毛球运动对选手的体能要求比较高，也比较讲究耐力。自1992年起，羽毛球成为奥运会的项目之一。羽毛球游戏用的球底下是软木或海绵圆托，上面排列着羽毛，可以用球拍互相对击，因最早由羽毛组成，故称之为羽毛球。